15分钟吃完这么多，加上这个19顿汉堡免单啊，吃不完要付。今天来厦门 SM37啊，这里有个魔道美式汉堡，它这里有个大胃王挑战赛啊，咱们去看看怎么回事。兄弟们，这个是15分钟啊，15分钟吃完，加上这个啊，是免单是吧？对。然后吃不完呢？吃不完原价266。原价是266元。散开啊！大概是散热一会儿。OK， 兄弟们，这一大盘啊，吃完是没问题的。但是我这个也不是素食选手啊，咱们试试看。我是又菜又爱玩啊。最近总是有朋友跟我说啊，刷抖音流量不够用。我在抖音商城充值中心啊，刚领了话费券，充值秒到账，方便又实惠。现在点商城进充值中心，或直接点评论区啊，就能随机领1至4元话费券，这日常可是没有的，官方补贴。每月限领1次，记得点评论区领取。OK， 兄弟们，要签这个挑战书的啊。要签挑战书。好，我们现在开始哈，3、2、1，开始。OK。你吃。好。它这里有一堆味道刚刚好。这薯条加在一起，兄弟们啊！我怕跟你聊天耽误你挑战，但是你这样吃很快啊，绝对没问题。看着吃都有实力。看着你这样吃都很有实力。这一会儿就完了。实力派。慢慢来，这鸡兄弟们。这个没多少了。哇，还早呢，还有11分钟。这边还有9分45秒。OK。很厉害，很快。放水我看看。你要泡啊？放水我要看啊。可以。能照到吗？你照，我不用照了，我看到就行。你这将成为我们的最快的。这个活动结束以后，最快的会奖励888元的现金红包。好的。快，这是我见过最快的一个。啊？那个，这你的手机拿过去啊，这你的手机开给他。那你这一个摩天轮的话，可能4分钟就吃完了。整个下来用不到10分钟就完了。实力杠杠的。我拿一下可以吗？我还有6分钟啊，不急了，慢慢来。用时是9分05 秒。OK， 兄弟们，它的汉堡非常好吃，很容易下口啊。吃起来反正还行吧，这汉堡蛮好吃的，味道挺好。
谢谢夸奖，很祝的。我应该是最快的吧？不是最快的，目前你已经是最快的。啊。OK，把我名字贴在墙上啊。可以啊。 OK。